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4月7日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，我是陈淑君。新闻开始来看，台铁德鲁古河事故发生了后，台铁的工班人员每天24点钟透明抢修，从8点外事故的路段试运转已经通过，所来会搁做一寡安全的补强，目标是伫4月20通车。也毋过一开始，火车经过这个路段会先以40公里的速度慢慢啊驶。最高晚9点10分，台铁工程维修车通过泰鲁5号事故地点，台铁抢通进度最后阶段，昨嘛伫咧做总德站到福林站的汽车，暗时8点57自总德站出发，要去3抓。第一抓时速20公里测试，第二抓40公里，第三抓60公里。暗时9点56，插电机车搁再由总德站通过现场完成规个测试。未来这个等这个台湾市区的一个检测报告出炉之后呢，那我们会择日来办理这个通车启用。那时候的初期的营运速度。刚刚在我们的一个联合检查的一个会议决议暂时以时速40公里来运行通过这个事故的路段。台铁工班24点钟过抢修，事故路段的铁轨路进步甲电车线拢已经完工，也完成运转的测试。再来是封闭路段做安全防护墙，工区健康清理，加强监控管理，崩坑修补，封锁便道，全部拢完工了。16崩坑的结构安全检查报告出来，确定无问题就当恢复行车。目标是20通车，初期的速度是降到40公里。熊主任，第一时间你在干嘛？你有通报吗？花莲地检署调查泰鲁5号事故，伫催告约旦台铁花莲工务段的5位台铁员工，包括被协调甲李义祥责任出现的台铁花莲工务段施工主任尚德玉，也个监造工程单位联合台铁安全卫生人员，要查清楚是毋是有包庇的疏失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再来，带观众朋友来看今仔的报纸新闻，先来看《自由时报》。外界讨论台铁敢要公司化，行政院长表态指出，台铁未来公司化是要往企业化的模式来经营，来改善体制。台铁的公司化并不是要民营化，会使亲像邮局、政府同款是唯一的股东。再来看《苹果日报》。甲英国女王结婚73年的菲利普亲王常贵新享受99岁。按照菲利普亲王的遗愿，未有各种的仪式。北京汉宫公布这个消息了后，嘛随降半旗。英国首相强生嘛随公开哀悼。再来看《联合报》，AZ 疫苗后礼拜开始要来扩大第2、第3类的对象，中央各地方政府的防疫人员会使注射。另外 ，AZ 疫苗上近4月底会开放自费来注。目前按算讲要来比较公费的疫苗，疫苗处理的成本是160块，这部分未收钱，只收疫苗挂号的费用、有检查费、有诊断证明费。再来看台湾甲别的旅游气泡，除了头一团人甜甜，后壁第2团、第3团拢敢若10外人报名哦。头小小尾冷冷，旅行业者是讲因为回国了后自主管理、防疫限制伤过麻烦，团费嘛是贵33，所以别流决定要放任规定，因家己要来去收部分的费用佮要予旅客25块美金的补助。裁剪号码1号、2号的来宾。代表旅游小法团初时登去台湾了，第5天陆续去病院做第2摆自费 PCR 采检，不过才出国算4天登来了后，前5天爱加强自主管理，免坐大众运输交通工具，也避免出入人济所在。确诊阴性了后，各9天的自主管理，对正常生活至少带来无方便。因为还是得上班，所以就是先尽量让我不要跟其他人太过接近这样子，然后也不会先出去外面办公了。资讯的部分其实还是有一些，就是说提供的部分可能还是有一些没有那么的清晰，所以可能要我们参团的人自己去收集。为4月7日8人修法团出发了后，第2团出团人数减少真济，只有1间旅行社顺利出团10人，初次各出第3团人数无济，12人各加1个人去表流的工作者。旅行社全力拼初10的第4团，有消化起来出团人数41人。因为一般上班族有些公司还是会担心有问题，
所以不愿意让员工请假请这么久。是不是可以在有条件的限制下，譬如说聚会不要超过50人，而且能够实名制的情况，就是说它的防疫作为是可控的一个情况之下，能够放宽给这些去旅游泡泡回国的国人。旅游团人较少，除了考虑介绍出去佚佗甲回国了限制，互人唔敢去。比如员工局宣布取消航空载客7成的规定，也取消新台票500块的旅客验证中心的钱，佮补助陆客群岛遐设施水体湖的参观费用，每人$15美金。新光病院副院长洪主任希望减少检疫时间，指挥中心回应会开始研究疫苗护照的可能。也有在针对疫苗护照这个部分在做进行的一个研究啦。整个全世界的一个交换格式啊，事实上还是目前还是遇到一个最大的问题，也就是说，当我这边这个国家所呈现的这些资讯，我怎么去跟所有其他的国家做交换啊？目前大家都版本不一啦。另外，代表旅游小法团第2摆采检结果，庄仁祥指出，采检期间是4月7号到11，规团的采检结果要等11才有完整的结果。记者综合报道。立法院昨三读通过房地合一税2.05修法，要来打压厝价。2016年以后买厝伫2档内底卖出去，要扣45%的档税，要来阻止短期买卖投机的行为。新的制度是打算7月份开始实施。修正通过。立法院议会初稿完成房地合一税2.0版三读过关，房地合一2.0修正短期持有的定期为2年又长做5年，防止低买低卖投机行为。档税压制炒房，新制会伫7月7日正式上路。我对这个政策工具赋予高度的期待，因为过往法人跟预收都没有纳入，而法人占所有交易量高达54% 之多，也因此我们可以很相信。这一次的房市合一2.0，它具有1.0好几倍的一个效果。囤房税是房地合一税的重要配套，国民党团未来将加速积极推动囤房税的修正立法。房地合一税2.0明定伫2016年买厝，2年内卖出去扣税45%，超过2年无满5年内卖出去扣税35%，5年以上无满10年卖出去扣税10%。这摆修法也将有售厝、甲基地设定股权交易特质，看作是房地交易，用来打击有售厝炒作甲假是公司股权转移的名义，做房地交易的避税行为。受政府打炒房影响，新建案有减少的现象。但是北台湾新建案第一季2300多亿，比去年第4季减少1700亿，减3成。这个房地合一税实施之后，它立即会造成的就是供给量上面的一个紧缩，就是不止这个中古屋主，很多房子这个被重税的闭锁期关注，就连新建商推预售案的这个意愿也大量的减缓了。专家指出，档税闭锁期又长到5年，赶伫7月7日新制上路进前，第2季恐惊出现真济无满5年的厝拢提出来卖情形。记者综合报道。不满中国俄罗斯伫背后支持缅甸军方，缅甸的示威者甲这2个国家的国旗烧掉。缅甸军政府最近有接受国外媒体采访因否认政变这款的讲法，佮强调讲因无杀死囡仔，讲是示威民众害的。不满俄罗斯甲中国伫联合国安理会上主动对缅甸军政府的制裁，几10位反政变的缅甸民众伫示威现场烧2国的国旗，也甲军方伫2008年起草的宪法，因为伫这部宪法扩大军方的权力，也互军政府摕来做接管政府的依据。进前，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得到军政府的允准入去缅甸采访，佮专访军政府发言人邵敏通。过程中，发言人邵敏通反对政变的讲法，表示夺权是为了重新举行公平的选举，到时阵会移交政权予得到胜利的政党。根据缅甸援助政治番协会统计，截至4月7日，已经有超过600人去安全部队杀害。对这件代志，军政府发言人讲，这是暴动者的唔对。若是面对杀害囡仔的这个指控，邵敏通是将这个错误撒给恐怖分子，认为这是故意抹黑军政府。
若是捌批评军政府，并要求释放翁山书记的缅甸驻英国大使绝查民，初七暗时封锁伫大使馆外，袂使入去。随后又搁接到互人铁腕的消息，隔天讲大使馆外出现袂少民众，呼吁英国政府拒绝缅甸军方任命的新任外交代表。I haven't decided yet. Are you still the ambassador? Of course. I'm going to meet with the FCC office. I'm going to ask, what the opposition towards me. 根据半岛电视台报道指出，缅甸军政府已经向英国外交部寄出一封正式的任命书，确定由副手齐特温担任大使这个职务。今晚已经要求绝查民离开英国，登去到缅甸。公司新闻王碧文编译。来看大甲妈出巡高岗8暝行程，伫昨半暝11:05分起驾。侪信众对妈祖对着妈祖的銮轿行出闭门，场面是非常的庄严热烈咯。大家顶南宫昨规暝炮啊声、歌锣鼓声是不断哦，有几啊万的信众甲庙埕客甲甜。伫11:05分。第3响的起马炮了后，妈祖銮轿就出发，一路拢是信徒虔诚祭拜，求妈祖保庇。大甲妈出巡高岗8暝，今仔会天伫彰化市的南窑宫。大甲妈出巡昨起驾，去年因为受到疫情的影响，出巡是延期，人数冇限制。今年疫情缓和，所以预计信众会阁愈较侪。也毋过冇防疫措施，今年是无要开放软轿卡哦，平安餐卖装好一份供应。也毋过因为中部长的限水哦，所以嘛呼吁沿路的信徒得爱省水。一边伫咧炒大鼎菜，另外一边的职工是赶紧伫咧切菜准备。也不全部按照防疫的规定，专程啊挂喙暗。而伫咧提菜底盘的所在，敢若开放部分的所在，互信众家己摕。毋过为着防疫，爱使用免洗的碗箸。口罩、帽子手套，这个卫生安全，我们都有防疫的安全，我们都有注意到。大甲妈初到主时就要展开高岗8暝的绕境行程。顶南宫规工信众是客满，毋过要求出入拢爱对同一个所在，此也拢爱挂掉咧。疫情有确立加上无用出国，有时估计起驾典礼会来超过10万人，而整个行程会超过60万人次。不要有破口啊！大家咱今年同款，大甲妈起驾嘛无软轿卡，因为现在不能跟以前一样了，因为为了疫情，我们大家都要注意卫生安全。除了防疫是考验以外，中部地区也开始供水5天、停水2天的限水做法。顶南宫虽然是在铁路以西区域无伫停水的范围，也毋过依然是减压供水。庙时是打出飘鼓，请民众节约用水，信众也最好准备尽量最高省水。我们平常就是直接毛巾擦一擦就好了啦。对，就毛巾这样用点水或矿泉水这样擦一擦就可以。那希望大家能够也自备一些干洗手哈。现在水比较缺乏，没办法洗手的话，就是能够用干洗手好好的清洁自己的手部的卫生。民众拢讲，啉的水无少以外，其他用水是用省就省。有时是讲今年因为疫情人数有限制，今年是正常来举办，人数也恢复以往的情形。即种用水加防疫拢是考验，也好有信众也是做好自我的防护，让这个行程平安顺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可患严重哦，中部已经对拜一开始限水了。传出讲有工厂偷污井，台中新港有民众讲哦，这几天拢看到大型的水车出入，抽水量真大，因真烦恼讲会影响到高架桥的安全。台中市水利局表示，接到民众的检举了后，有去调查哦，嘛已经开出48000块的罚单。若是佮继续抽水，嘛佮继续处罚。稽查人员入来到工厂咧翕相片。水井水管是新的，伫咧外口还佫有水车引导水管咧接水。附近的民众讲，常常看到大型的水车来遮咧载水。内底一台啦，外口的佫2、3台啦，拢咧卖水啊。哎呀，国道4号敢袂足危险。民众讲，常常看到水车出入，差不多是逐台车拢载满。由于讲这座台中市新光区的工厂因违法抽地下水来咧转卖，毋过中部地区伫初6就已经启动分区供水，烦恼讲安有可能造成地层下陷，再佫挖国道4号有可能会影响到高架桥的结构安全。工厂业者出面来咧赔回讲，这口井早就有啊，只是讲最近提供予朋友来做民生使用。
还有人压菜做看古早因用的呢。哦，做照原本的对。哎，那我买来就有啊，呢啊伊当中有申请无申请，我嘛唔知。业者讲，因无咧卖水趁钱，只是来斗打限水的方案。台中市水利局讲，因伫咧接到检举了后，初六下晡就去现场稽查，确认这间工厂有一口还未摕到水源的水井，而且有抽水，就照违反水利法甲罚。来申请凿井，那同意了以后，他就可以去凿井。凿完井以后，他要来申请所谓水权的取得。水利局表示讲，是毋是有转卖水，这还阁爱查。不过弄井就爱伫咧非地下水管制区内底。而且要事先摕到水利建造物兴办许可证。目前除了要求业者要报警，假使因若是煞咧来提水，安尼就会连续来甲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真侪人拢话准帕金森氏症是侪岁人的症头，也毋过嘛是有袂少40-50岁的人嘛着病。有医生就表示讲，这款病症有药啊通治疗，嘛会使做手术，根本嘛一定有急付哦。配合医师的治疗，患者的生活品质应该会使维持。今年50几岁张先生，互医生看呢，脚步行甲真好势。张先生伫咧40岁时阵，互医生诊断出伊得着帕金森氏症，经过治疗已经好真侪，即马出门行5公里也无问题。最后就是走路已经不稳，需要大概，甚至有时候5分钟都没办法站立得很稳，那就走回家走到一半就黏住了，需要旁人帮忙叫救护车。生活品质已经改善非常多，可以自己洗澡。可以自己穿衣服、行动都很方便。除了食药啊，张先生嘛接受进步脑刺激手术。这种手术唔来当减轻伊症头，也当互药的量较少，食药啊造成的副作用卖降低。手术这边效果当7档到10档。104年是有就是这个刺激器有健保给付，然后108年才有这个导线的这个给付哈。那在这之前呢，可能就是每个医院的一些就是收费标准不同，大概都要自费到80到100万左右。那另外就是可能会有一些小型的耗材，就是看那个自费的部分呢，大概就是要看使用的状况。所以原本可能从80到100万变成大概10多万左右，如果健保给付。是的。这几两个庆祝张先生治疗好势。北医大附设病神经内科的主任叶道下讲，可能是即马大家对这种病有较了解、较关心。最近就发现少年人得到帕金森氏症，医生强调，量早发现、量早治疗，就当让生活品质较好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国家艋舺博物馆等个筹备，伫台湾历史博物馆哦，最近买到一批二战时期台湾的红仔册，其中嘛包括1960年代正抢市的儿童杂志《王子》哦。杂志的创办人嘛亲身来了解当初创办这本杂志的过程，咱做伙来看卖。放伫桌仔顶的，拢是早期珍贵的儿童杂志甲红仔册，其中《王子》杂志是足侪人做囡仔时的记忆。创办王子的蔡坤林，由文化部官员、甲国家人权博物馆馆长陪同来到台湾历史博物馆。伊看到王子的创刊号，甲遮尔侪收藏，表示足感动。伊嘛讲起50几年前，为虾米会创办王子？有一天，所有的警察出动，在市面上所有的漫画，假使也无照这个连环图的辅导办法。上信的吼，即个拢全部没收，毋是限互你出版社无，甲伊收做一个，甲伊堆起来，甲伊放火，甲伊烧，即一寡作家吼，拢失去头路。经历过白色恐怖的蔡坤林，当时为着侪漫画家甲作家，才会伫1966年创办《王子》，而且创刊的印2万本。迄时阵真抢市，嘛是1960年代真重要的杂志。伊内容真丰富，主要除了故事以外，还佫真侪，就讲迄阵科学的知识，也是讲真侪各方面的一寡世界的一寡消息的介绍。迄阵主要就是讲真侪少年的读者，对因来讲是一个熟悉这个世界一个启蒙的一个读物。毋那王子杂志现场，阁有东方少年、学友等等，拢是迄个年代的红仔册杂志。台湾历史博物馆对去年开始筹备国家漫画博物馆，已经收藏8000多本台湾的红仔册文物。
亲像蔡坤林先生这款红仔车产业从业者的故事，因拢当咧整理，希望伫6月进前会当完成软体相关的规划。记者陈家文赖维做台南报道。再回来看今仔日详细的天气资料。北部地区上低17度，上悬23度；中部地区上低18度，上悬27度；南部地区上低19度，上悬29度；东部地区上低17度，上悬28度。外岛地区上低14度，上悬24度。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仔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，我是陈淑君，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。